早上起来没吃饭，有点低血糖了，藿香正气水我干了，你随意啊。看着这些泥土，我的头都大了。发过很多誓，收过很多死，再也不拉树苗。行情好的时候，我可以豪言壮志；行情不好的时候，我啥也不是。要是天天挑三拣四的话，到最后赔的裤衩都不剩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杭州，拉一车小树苗去浙江宁波。冰块，现在都得放冰块了。下次还没办法，成本变高了。成本是越来越高了。这个天气小40度。拉苗都得装冰块了，这直接找个冷藏车来装算了。车里面的温度都有38度，不开空调是真受不了。还有这下不去脚的驾驶室太乱了，又晒又热，这个天就谁再出来干活呀？是不是只有我这种大穷鬼了？刚装了一点点呢，要告诉我去摊位上面装。本来以为换1-2个地方就差不多了，真没想到又换地方。现在来到了第3个摊位这边装，看看这些泥土我就想晕，再想想卸货的时候清理泥土就更晕了。要是这样一个摊位一个摊位换着装，那可就费劲死了。家人们，现在又换地方了，现在换第4个地方了。下去给你们看看这个高粱车，跟着大哥混，3天饿9顿。装好出发的时候，天都已经黑了。从杭州萧山瓜里上高速，距离浙江宁波就100多公里。到达了卸货地，但是天黑了，卸不了了。明天应该就卸在这边，睡觉吧。明天早上5点20起来卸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个人给我卸货。我工严重，好久没起那么早了，困死了。昨天装车的时候还装了几块冰块，那个冰块都化了，结合着泥土黏糊糊的，这样更难清理。就拉这样的一趟货，100多公里，给你们多少钱你们才会愿意拉？又换上了昨天装货时候穿的衣服，一套衣服必须得给俺洗的有价值。能找个这样的地方清理真的是太舒服了。来吧宝贝儿 ，Let's go， 开干！看这个汗，现在只是完成了小小一部分，还得要冲洗车厢。次拉苗，每次清理车厢的时候都想扇自己的脸，但是钱就是这么难赚呀，抱怨天抱怨地的，好赚的就不叫钱了。汗都流进了眼睛里面，好疼啊！早上起来没吃饭，有点低血糖了，藿香正气水我干了，你随意啊。就这样吧，看得过去不耽误，待会儿有货的话去装货就可以。就这么低吧，还想洗个澡的呢，结果一滴水都没有了，我这个脚上面全都是泥巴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趴菜，一人一车闯天下，今日坐标浙江宁波。搞错了，再来。说起宁波这座城市就回忆起3年前刚刚步入货运这个行业，第一个落脚的城市就是宁波。那时候什么都不懂，满怀着一份拼劲儿，总以为会靠着自己的努力出人头地。可现实还是给我重重一击。牙刷牙膏丢了，还没来得及买。打开优马平台 Come on， 来活了，倒短儿，宁波出发杭州。那长途的活我就不给你们抢啦，你们去干吧。高兴的有点太早了，装货的地方路好窄好难开啊！这厂子你是会选地方的，但凡来个9米6车什么的都进不去。是屁股倒进去还是屁股倒进去。屁股倒进去的？倒的是什么？
是那个板呢，就是这个板。其实我看到这个货的时候，我有点后悔装的，因为这种货我以前装过，特别的费时间，然后还有点小众。原本以为呢用后门装就可以了，没想到还要拆边门。主打一个来都来了的原则，那就装呗。我正驾驶这边这个门不好开，然后是副驾驶这边这个侧门比较好开，然后刚好这个地理位置嘛，只能开这个门，这个门就好难搞，搞了好大力气才把它搞开。哎，我明明才20多岁，为什么我的手操得像7了8十的一样啊？越看越完蛋，越装越心碎。你们前猜一下有多重吧？天妈了，热死了，装2小时了。终于装好了，再不装好，我感觉我快热化了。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拉太重的原因，这个对不上，门怎么都关不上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叉车顶了一下才把它关上。把雨布放下来之后，两边的插脚也要紧一紧，只有轨道对齐了，这个雨布才能拉得动。雨布是必须要盖的，要不然这个板子走在高速上会吹起来。你要不要起来？啊？你要不要起来？不要走了。看到你了，我只让这个大哥笑死了，我干着活他就一直追在我屁股后面，就是我走到哪儿，然后他也走到哪儿，搞得怪不好意思的。看到没，家人们，车里的温度有46度，我先把车子开出去。这个舱子里面有点脏，都是那种木板上的木屑，弄得浑身刺挠，手都还没来得及洗一个，下地方休息了。下次记住了，靠近正驾驶这边门不好开就不要开了。以后啊，要开就开副驾驶这边的门会比较好开一点。可把我热毁了，要中暑，要中暑。出发杭州。干啥东西的事？人家都排队排得好好的，你不要插队。我这辈子就讨厌2种人。一个是插我队的人，一个是不让我插队的人。我勒个嘚儿，你好双标哟！堵车堵死了，整整开了4个小时才到地方。我的个妈呀，100多公里开4个多小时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8点多了，这边就3人卸货，这个货我看没有2个小时卸不完。想让我拆侧边门的来着，但是场地有点小，不大好拆。刚刚问他们说这个货得卸3个小时，平时一车都得卸3小时。这活干的是真亏，下次给我多少钱我都不干。太热了，我把上面的顶部给解了，这样他们卸货的话也比较凉快一点。也还好是晚上卸货，白天的话真的会中暑。